擦亮眼睛看神剧，大家好，我是小 Q。 今天咱们瞅瞅这个废柴小伙灭掉魔界走上巅峰的奇葩神剧《蜀山降魔传》。如果有一天呢，你身边有一个胆小怕事的人，直到出事时才知道人家是个绝世高手，你的内心会咋想呢？话说啊，也不知道是哪一年，这人魔两界没事干了就开打，魔界首领憋屈不少年了，一直想灭了蜀山跟峨眉派号统领人间。这一天呢，众人相聚准备一决胜负，而其中一个小伙叫萧何，从小被掌门收留，胆小怕事，好在人比较踏实啊，掌门挺喜欢他，让他到时候跟他后面。魔界头头这时就说了啊，风水轮流转，你们人间可以下岗了啊。这话一出，蜀山师祖就不愿意了，你丫一个配角，你嘚瑟个啥呀？这魔界眼瞅对方看不起自己，立即安排小弟准备开干，两拨人马打的是如火如荼啊！这蜀山派的大师兄惊鸿准备抢戏了，只见他打通任督二脉，瞬间开启瞬移，把对方打一愣一愣的。而峨眉这边则选择混合双打模式，同样是不甘示弱。这个蜀山掌门呢，使得一手御剑之术，用意念在一旁打辅助。可魔界啊，人多势众，两派的小弟逐渐体力不支，眼看没办法，蜀山师祖准备牺牲元神，召唤梵天镜，将魔界首领封印起来。魔界首领心又不甘，想着临死前得拉个电。背的陪的，可没曾想啊，正好对准了萧何，这把萧何吓得赶紧蹲着。当他起身后，才发现自己的师傅替他挡住了攻击。蜀山师祖和掌门都提前领盒饭，临死前吩咐新任掌门是大师兄惊鸿。转眼间啊，十多年过去了，萧何有大师兄撑腰，自己收了几个新人当小弟。惊鸿知道他的修为，给他一个降魔镜护身。这天带着几人下山去捉这个猫妖，他忽悠这个小胖当诱饵，可没曾想啊，这猫妖也不傻，从几人身后进攻，好在萧何利用降魔镜将他击伤。可没成想啊，让猫妖一溜烟赶紧趁机开溜啊，刚嘚瑟没两句，一抬头让峨眉派给收了。原来啊，这是一头千年的猫妖幻化出的灵丹，吃下去可让人起死回生。这个领头的大妹子呢叫幼青，是其他几个老妹的师姐。而随后赶来的萧何看猫妖被对方给收了，准备要回来，那峨眉不愿意了，那自己没本事还给老娘抢啊。这萧何一看，哎，这个几个女流之辈还这么嘚瑟，准备上前开打，结果几个人被按在地上是哭爹喊娘。这画面一转呢，萧何和幼青正在这撒口粮。原来啊，二人从小就认识，时间久了彼此也就有了好感，可是因为门派的关系，只有暗地里面见面，没事瞅瞅风景秀恩爱啥的，把我整挺尴尬。幼青就说了，我把猫妖灵丹给吃了，师父要是知道那就完蛋了。这萧何一听这话，在幼青手上鼓捣两下说，以后你出事了我会感应到，到时候我将踩着七彩祥云去救你。幼青知道他的修为也没当真，找个话题支开说，啊，你看蜀山的水和梵天镜一样透彻啊。眼看着太阳快下山了，二人也准备离开。可这天晚上呢，一个黑衣人正鬼鬼祟祟地对着梵天镜一顿操作，不知有何企图。而回救后的萧何正被大师兄训话，说你也在门派也是个前辈了，猫妖没抓住就算了，天天也不训练，那整天还去师傅坟前打扰他老人家，不让人省点心哈。萧何对这话也见怪不怪，回去后赶紧整两瓶二锅头在师傅墓前打小报告啊。而峨眉这边呢，众人正在商议事情。原来啊，前几日有个桃花妖在这块溜达的挺勤快，掌门想安排幼青等人前去抓这个桃花妖，将他炼化。这件事同样被蜀山知道。这个萧何正跟小弟喝着小酒唠着嗑，说上次猫妖是让给峨眉的，这回啊桃花妖肯定将他给收了。这小弟一听桃花妖，问这是个到底是个啥呀？原来啊，这个桃花妖是一棵桃花树修炼成精的大妹子，靠着吸食人的精气存活，她体内的灵丹服下之后，能让人永葆青春。此次幼青做诱饵准备引蛇出洞，这桃花妖蹦得出来之后啊，准备吸食他精气时，暗中隐藏的峨眉派撒出捉妖网将他困住。这桃花妖啊也不是吃素的，老娘也不发威，不把我当个人物了啊，开始拼命反抗。几人逐渐控制不住场面，幼青让这个老妹发信号召唤掌门，没曾想对方想趁机立功好回去嘚瑟一下，不愿意发。桃花妖趁二人谈话时突然小宇宙爆发，挣开了束缚，将众人击倒在地。好在幼青趁机发射了信号，可却被暴走的桃花妖甩出桃枝给困住。这边喝得烂醉的萧何突然察觉到幼青出事了，迷迷糊糊的开始找幼青的位置，趁着几人没反应过来，他暗中施法画了个圈，直接穿越到幼青的地点。可没曾想啊，喝得有点大，一下子砸在了桃花妖身上。看到幼青之后啊，直接跑过去救他。这桃花妖气得够呛，刚要揍他，峨眉掌门突然出现将他定住给他收了。他这一回头发现自个儿徒弟被萧何抱着，瞬间就不愿意了，把这事儿告诉了蜀山掌门，两派人一块审查这件事，眼看着没办法了，只有承认他们的感情。由于违抗了门派之间的规定，萧何不忍心看到幼青被毒打，只有发下毒誓保证以后不再来往，这才告一段落。幼青也被发到断崖边去面壁思过。
萧何则被罚去师傅面前守墓，可没曾想因此喝断片了，搁着睡着了。此时啊，黑衣人又溜达过来了，只见他双手合一将棺材打开，随后在老掌门头上放上一颗类似宝石的玩意儿，便迅速离开。第二天一早啊，有人汇报说老掌门棺材里人没了。惊鸿把喝得烂醉的萧何叫过来问话，可一问三不知，一气之下把他给关了。到了夜晚，一把飞剑横空出现，开始击杀众人。仔细一瞅，竟然是老掌门诈尸了，吓得赶紧去汇报。惊鸿赶来后发现，果真是师傅。老掌门开口说道：“自己被幽冥之术复活，身体不受控制，快找出施法者，不然蜀山必将出事。”此时飞剑被人暗中操控，连连出击。惊鸿毕竟是老掌门带大的，不敢正面抗衡，只有躲避攻击。得知消息的萧何听说师傅诈尸了，赶紧冲下去，可没曾想却被飞剑差点击杀。好在惊鸿趁机拦住，随后立即施展结界挡住众人。老掌门眼瞅这样不是办法，让惊鸿利用梵天镜将自己收了。惊鸿不愿意，这一收你不得挂了。而飞剑再次发起进攻，无奈之下开启瞬移模式，开始阻挡飞剑，但处于被动，总这样也不是个办法。此时峨眉派掌门出来了，他利用阵法困住了老掌门，开始劝阻惊鸿请出梵天镜。这无奈之下不顾萧何反对，只有照做。梵天镜一出，老掌门瞬间开始灰飞烟灭。本以为事情结束了，惊鸿却被峨眉派掌门一剑刺杀，抢走了梵天镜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暗中阴谋，当初的黑衣人正是他。他和魔族首领的魂魄勾结，苦练幽冥转生术，为的就是要抢走梵天镜，到时候统一人间。又请等人看清师父面目后决定恩断义绝，众人决定前去复仇，可萧何迟迟不愿动手，不知心里到底作何打算。而峨眉派掌门则利用梵天镜放走了魔界头领，想将他收服自己手中。当两派来到峨眉山时，萧何终于出现，他招呼众人跟他前去复仇。来到地方后发现峨眉派掌门竟然被魔界首领掌控，随后一脚给他踢飞。又清赶去后，这师傅后悔死了，说不该为了名利干这件事，让大家抢走梵天镜，便提前领了盒饭。两边人马开启了对抗，萧何则趁机暗中开启一个空间，想趁机夺走梵天镜。没曾想魔界首领反应极快，趁机将萧何按在了地上，一脚踩上去，梵天镜也被摔得稀巴碎，随后让他看着众人一个个死在他的面前。魔界这边呢，已经掌控了局面，众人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又清也不幸牺牲。又清的死让萧何伤心欲绝，他突然陷入了回忆，想起又清曾说过蜀山的水面像一面镜子，这正好是唤醒梵天镜的方法，决定不再隐瞒实力。他立即起身逃脱，随后施法开辟一个空间，将梵天镜碎片扔到了蜀山的水里。果不其然，梵天镜再次激活，连接天地，将魔界首领化为了灰烬。随后萧何抱着又清开始痛哭，怀中又清竟然有了反应，原来当初猫妖灵石给了他新生命。众人也知道萧何并不是个武学废柴，只是因为老掌门当初的死让他陷入了谷底。萧何也继承了新掌门，又清也成了峨眉掌门，二人从此过上了不可描述的快乐生活。讲到这里呢，也就结束了。那如果有一天你也是一个绝世高手，你是打算告知众人还是掩埋于心呢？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小 Q 就聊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什么奇葩电影可以在下方评论，喜欢记得点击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